一个人骑车还是不要乱骑，特别是骑公路车。你敢信我现在就在厦门岛外，还能骑着就骑到那种还没有绿化的县道。你骑进山里又没信号，下坡不敢放，陡坡不敢爬，都是非铺装路面，颠得你怀疑人生。要不今天我骑的瓜，真的。我是骑不出来，你看我今天34度才骑，骑得我一身汗，还吃一路灰。小20公里真的给我那个偶像。又回家还得洗车洗衣服，衣服还不能一起洗，清衣服得柔洗，洗清裤得除菌，脱袜子简直惨不忍睹。感觉这一套流程下来比我再骑一圈还要累。要不是我妈看不下去了，给我换了台洗衣机，米家3区洗衣机 Pro， 3区设计，大桶可以洗清衣服和护具，左边小桶洗贴身内衣，右边小桶专门对付袜子。以前我都得分好几批洗，麻烦的不说，还总担心洗不干净或者交叉感染。现在一次搞定，省时省力。小桶还钻研了洗内衣、洗袜子程序，洗净比高达1.75，特别安心。它3桶覆盖了超电解技术，能通过金刚石电极瞬时电解水生成高浓度的活氧分子，能强效杀菌去渍，不用额外倒消毒液。洗完的衣服是那种自然的干净，没有化学残留，对皮肤很友好，而且对付顽固污渍非常有效。对于我们这种经常在野外折腾的人来说，特别友好。同时超电解还能一次洗白泛黄衣物，整机还获得行业 S 级健康洗护评价，能实现除菌除病毒99.99%，除螨100%，真的是分得明白，洗得干净，用得健康。但说到底，我们骑行乐趣不就在于探索和自由吗？像这些装备的护理，我觉得更应该交给更专业、更省心的工具，这样我们才可以把更多的时间和精力留给下一次出发。加油干，兄弟！